环境部长提出全台粪扫处理甲固体再生燃料 SRF 的全面体检加验标准的报告。不过，桃园市副市长苏俊斌认为，敢若有产品原料是后面的标准，不过空气污染排放的规范是比后面搁较严。款团嘛认为，目前敢若定参考指引，若是发伤轻、恐惊式，互人借废弃物再利用的名义制造第二届污染。 桃园 SRF 一直咧前期，伫桃园园区的3间 SRF 厂也停工真久。有关环境部提出的全台粪扫处理甲 SRF 全面体检加检标准报告，桃园市政府点出只有产品原料是后面标准。 不过，空气污染排放比后面搁较零，业者回应唔惊正义，推出更严格法规，已经超过台湾法规标准真济。政府是一体的，不能说今天这样子可以，明天不可以，后天又说可以，大后天又说不可以，那会导致很多的企业的投资会有一些问题啊。我们呼吁环境部针对 SRF 的来源、处理以及污染物的排放标准，都应该要更完善，至少要落实跟欧盟相同的标准，严格把关，才可以让民众安心。 观音区3间 SRF 厂商可能为台湾立方立项开发，除了予桃园市政府2摆撤销进入桃园科技工业园区许可以外，5月16日出招废止台湾立方，可能为2间 SRF 电厂的污染物排放权许可证，2间业者也马上向市府提出诉愿。环境部还是不愿意拿出更明确、更有效的 管理的法规还有管理的办法。监督市政联盟也批评，目前针对 SRF 无定出法规行政命令，只有定出参考指引。业者违反罚正轻，烦恼 SRF 加废弃物利用的名义制造二次污染，认为这是错误的再利用政策。记者综合报道。